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一秒妈妈。我带着小孩回娘家两天了，也没回来看看小安同志。今天早上起来正好有时间，把小孩送到我弟妹那里去了，然后今天悄悄的回来看一看他，看看他自己在家什么情况。然后当时走的时候比较匆忙，然后给他买的菜饭也不多，看看今天还再回来再给他多买一点，看还需要有什么收拾收拾吧。他自己在家里也不能沾水，碗呀锅瓢盆的肯定得弄了一池子了。现在要上去给他收拾收拾家里。这两天临沂高温，特别的热，哎呀，都湿了啊，太热了，终于回来了。锁住了吗？还在家吗？韩冰，韩冰，韩冰，你锁门干嘛？干嘛去了？我回来看看你啊。回来看一下你，你给我开门。我就看看你，我挨着，我戴着口罩呢。打视频就能看了，不需要打视频。我回来看看你，帮你收拾收拾，刷刷碗。你不是动不了水吗？你开开门，我看一看。我来都来了，把门给我打开。我还得回去拿电脑呢，我把电脑和手机都拿走。你等着，我给你收拾好。等一下，那我先去给你买点吃的吧。你给我开开门，我看看你家里什么饭呀、菜呀还有没有，我去给你买一点。都有，不需要，不需要，都有。我坚持几天就行了，再坚持几天。那我得进去拿电脑呀。那你把电脑、手机什么给我装好它。好，我给你装了，你先等一会儿。好，那我现在去再去给他买点饭，买点菜。走的时候他就光说要吃西红柿，别的也没说。买包煎饼，买包馒头，说是挺严重的，怎么也得半个月吧。他一个人在家里，买点不用做、不用洗的那种，方便。再要一包煎饼。哦，得打一碗饭，三块钱馒头。买了一大包。这一大包。开门，我回来了。我给你买了点菜和饭。快，还得把电脑给我呀。啊，开吧开吧，我戴着口罩呢。你戴这个米了，来，电脑带走了。哎，那个菜。啊？菜，拿屋去吧。你买这么多啊？啊。你不够。你办点事儿不要回来啊。好。啊？那我不进去待会儿了。一个星期以后再说。行。别回来，走吧。那我走了。走吧。拜拜。走。